王者联动诡秘之主大司命死亡执政官存在严重 bug， 而事情起因是有细心网友发现这款新皮肤的一技能探草命中音效非常轻，几乎没声音，和半生皮肤天差地别。先来看半生皮的一技能命中音效。声音很明显，甚至可以听见草里藏了几个人。能明显的听出来半生皮肤探草命中音效非常的清晰。接下来对比联动的新皮肤死亡执政官探草命中音效。离谱的是，不管草丛有几个人，一技能音效始终是一个样子，完全听不出来一技能探草命中敌人的那种碰撞音效。很难想象联动诡秘之主皮肤音效处理方面不如半生皮。那么对此大家怎么看呢？